娱乐圈中的那些明星，一个个看起来表面上虽然风光无限，但是在背后他们承受的那些也不是很多普通人都可以承受得了的。所以在圈中也经常听说哪个明星由于抑郁症而永远的离开了我们，甚至更多的是由于在工作上过度劳累导致身体透支而生病。大家在得知这些消息的时候，虽然心中对于这样的事情也很为他们感到心痛，但是旁观者都是如此，当事人的心中又该是多么的难受。今天要跟大家说的是乔任梁。说起这个阳光帅气的大男孩，大家也都不陌生。在得知发生这样的事情之后，第一反应觉得一定是假的，怎么可能呢？他还这么年轻，无论什么时候出现在镜头前，呈现给大家的都是那个积极乐观向上的特别有正能量的人。想起他那痞痞的坏笑，就让人真的很难接受这样的事实。遗憾的是，这么年轻的生命就这样永远的离开了这个世界，并且就在去世的几天前，他在某个综艺节目上，在大家的面前还是那个现场看起来笑容最多的人，并且在大家完全没有任何心理准备的情况下，就传来这样的消息。昔日在圈中的那些好友一个个也都确认过消息之后，在微博上悼念这位年轻帅气的大男孩，并且在这其中还有一位好友就是李沁。在这件事情发生的时候，李沁当时没在国内，所以刚开始还没有第一个得知这个消息。后来在国外的时装周活动结束后，回到国内机场现身的时候，由于狗仔们提前也是知晓两人的关系也都是很好的，所以对于出现这样的事情，就是想看一下李沁对于这件事又是什么样的心情。在得知李沁今天就会回国的时候，他们就在这一直蹲点了。前一天还在国外工作，李沁就坐了10几个小时的飞机之后，本来就很累了，但是却还是没有逃过狗仔们的追问，问他对于乔任梁去世是什么样的看法。李沁由于一开始根本都没听说这个消息，所以在知道这个消息之后愣住了，虽然心里百感交集，情绪更是无法用语言来形容，但是他还是需要保持镇定，不能让媒体在这种事情上大做文章。后来李沁从机场回去之后，心里悲痛万分，甚至那几天几乎没有去工作，独自待在一个地方为自己的朋友哀悼。他们两个可以算是已经认识很多年了，在两人都还没什么名气的时候，两人就是很好的朋友。由于是他们刚刚出道那会，圈子还没有那么乱，能够获得真正的感情自然也多一些，并且两人也曾一起合作过不少的作品，两人私底下也经常一起出去吃饭，看得出来两人也可以算是知己了。对于朋友本来就应该这样，并不是说两个人的感情一定要证明给别人看有多么好，自己心里清楚就可以了。而且对于乔任梁去世的这件事情，本来就是一件很伤心的事情，却还要遭到这么多人的质问。李沁也没逃过，但是没去葬礼那又怎么样呢？难道就代表心中对他没有任何的情谊吗？只是每个人表达自己情绪的方式不同，或许他只是想要自己一个人慢慢的消化掉这个悲痛的事情。所以李沁对于朋友的真心，这都是毋庸置疑的，只是希望他能够在未来的道路上也越来越好。图片来源于网络。